下午好。下午好，下午好。然后你现在在成都啦？我要说我不喜欢人家说我胸大，说我胸大的时候说明我胖了。哎牛嘞，哎呦，怎么服我服这句话，我服你。成都应该也挺冷的吧，成都没有暖气。谢王哥，感谢王哥。每次约会我的心情都好踏实。左瑶说，左瑶看来是个妹子咯，她说天天说我大，整得我天天都想减肥。哎呀，他们天天说我平，整得我天天都增肥。哎呀，一顿吃好几个馒头。成都，咱直播间里成都人多不多？成都应该挺多的吧，直播间里。四川、成都、重庆那边，你们那边就是没有，应该是没有暖气的吧？在我记忆中，那边应该也是没有暖气的。这是属于是不是？属于南方也不南方，北方也不北方的，属于中间呀，属于南北中间。再见，那岂不是挺冷？木瓜可以吃几个？哎，王哥，我跟你讲，这个什么木瓜丰胸啊，一点都不管事。我觉得我直播间如果说有妹子的话，肯定多多少少的，没有说天天吃木瓜，多多少少的也都知道木瓜丰胸这个事儿。什么木瓜蒸个木瓜吃了，什么木瓜什么藕啊，什么什么汤呀啥来的，我都试过。我就是这个实验失败的小白鼠，一点用不管。所以呢，不管用。哎呀呀！我试过了，真的，一点用也不管。还不如就是多吃点肉，长胖了，长胖了，自然而然它就肥大了。今天能有一点点太阳，勉强可以喝杯茶。成都，我觉得成都挺冷的，就是在冬天啊，我建议就是南方的小伙伴的，或者是中间的小伙伴，可以来我们北方，往偏北的方向走一走。这边虽然说就温度上会低一点，但是真的暖和呀，屋里边。不如去海南过冬。嘿，前段时间刚认识一个妹子叫笑笑，哎，就在海南，老冷了，跟我说，就是晚上的时候，就是那个温度她不适应，特别挺冷的，然后一刮海风了，然后就贼冷，她都暖手宝都。呀，谢谢咱们魑魅魍魉，呦，谢谢，感谢。上个晚上，感谢哥，谢谢宝宝，再见。今晚上送的钻戒都好踏实。南方有空调不就够了吗？北方多冷，南方那个有空调那个暖和，和我们这儿有暖气，然后就是出门的时候还能体验一下冬天的寒冷，还能打打雪仗，完了之后一回来的时候光脚丫子踩在地板上，贼暖和，贼热，贼得劲儿，我告诉你，来试试呀。等你送我承诺戒指，每次约会都变成一个纪念日。谢谢，感谢我们飞球，谢谢球球。叮当叮叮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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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叮当叮。南方都烤火，
来可以来感受一下，这冬天的时候可以带你们去滑雪，你就穿的暖和一点就行，穿个羽绒服裹上个大围巾出去一块玩，就是特别特别得劲儿。完了冷了，然后就在屋里边，一进屋就瞬间就感觉到一丝温暖包容了你，真的。擦，哥长这么大从来没见过几次下雪。静阳哥你没见，静阳哥是哦对，他是浙江的，谢谢感谢你新闻网点啊，谢谢。他都讲闽南话那边，我一唱闽南语就是哎别家哎呀，他就给我发吐的表情。我自己觉得我唱的挺标准的，他说我唱闽南歌他一句也听不懂。就开始忍不住想见面，哎呀呀。在现实中你们有没有就是对一个人就是刚刚见完面啊，好好好拜拜拜拜，扭头走了两步你就开始想他，有没有？就是和他在一起一分一秒你都不想错过，完了之后就你扭头一走的时候就开始想，哎，什么时候再和他一起玩呀、有人说有，有人说没有，说没有的都是些单身狗。修罗说了，欠我钱的人我就分分秒秒都在想他。厉害了厉害了。有就是可可，我一分一秒都想看见我，是不是？然后哥，咱兄弟们，大家这些没过这任务的，把这任务过一过啊！不管是南方还是北方，大家在冬天的时候，不论是出门啊，还是这个出差，都要记得这个保暖啊！谢谢咱们魑魅魍魉，感谢感谢感谢。记得要保暖，冬天感冒了冷难受啊！我这不是黑纸了解是多长时间呢？人家说女生啊，就是如果说你要是谈个恋爱，就是谈了很长时间了，当然啊，当然肯定不可能一谈恋爱就约着妹子出去嘛，就是谈过一段时间的时候，约着妹子一起那个啥，那个就是深入了解一下的时候，如果这个妹子穿了一身黑色的，说明她是一个很神秘很性感的人。该说不说的，我内衣挺多的，就一套一套的黑色的，就那么一两件儿。我不喜欢穿黑的。谢谢莫莉。能安慰他只有陌生还有放荡，感谢莫莉，谢谢。他是可许对呀，这啥歌呀，这是我一丝分不裂。这什么歌呀，这是啥时候传在我电脑上这么一个歌。你就喜欢天蓝色，觉得天蓝色挺好看，不好看吗？我喜欢天蓝色、粉色、白色，我喜欢这几种颜色。当自然当当自然当当自然当当，其实爱对的人对方穿什么你都觉得好看。啦啦啦啦啦啦，我不懂，王哥你个流氓。嘿嘿嘿嘿，哇哦哦，哇哦哦，哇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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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
且不管就是有很多人都跟他说，哎呦嘞，今天下可可这个衣裳嘞，只垫了五双袜子还是垫了两条毛巾呀，啊怎么这么搭呀，啊心里边是这么想的，不是嘴上是这么说的，心里边想着我操真有货。谢谢娃哥。要往你行给你加工，该在你的了解加工，路不落水没事的目的太平洋落手。可别给他 QE 的，现在都不流行 QE， 现在流行那个就是按照 shift 然后QW 然后 WE 就是 QWE 这么说。你没跳过没看过那个舞蹈的视频吗？贼好看，真的，你可以和你的小伙伴练一练，就这几个步子。再次欢迎所有的好朋友，这一期路路续续走进客直播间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来到脑盖嘴包干，那还还好好。中分啊，留二八分，所以说这个头发正故意弄成这个样的。我决定以后走成熟路线了，不留齐刘海了。什么玩意儿，齐刘海不齐刘海？能不能别唱棒子的歌，听不懂，整得好像我唱个什么闽南歌你能听懂似的。啊，我唱闽南歌你能听懂吗？我给你唱一个你的家乡之歌，你的种下你我清秋滴滴月仙女，种下你我清秋都在相信，种下你离开我渐渐慢慢地，种下你离远远未来变心意，关来黑里关来离席成追薄贼大头摸家做雷客。这个歌让你唱的稀碎啊，这是表演。我们你我都跟不上调了。你没有看过那个视频，那个男孩子跳的那个舞蹈，哇娘嘞，骚起来简直比我都骚。一个男的和那抖袖子上，我今天太大了。搞笑
然想起来了，故事哥也是那个地方的人。我这个歌唱得很不标准吗？不标准不能怨我，他都是那翻译，他翻译的不标准，你知道吧？这翻译的不标准和我没有关系，我就是按他翻译唱的，与我有啥关系啊？官来礼行，官人看给，亲亲好礼天天给，官来礼行，看着不好追。我们离啊，我们离。支架一下掉下来砸我肩膀了，吓我一跳。这个翻译也太帅了，是不帅啊？这个不标准的话不能赖我，只能怪这个翻译，这翻译就那么翻译的。我再给你们唱一个，就是我不用翻译然后自己就能唱的，叫爱别假爱呀。爱拼才会的，看见啥？看见啥了？爱嗲嗲呀是谁唱的呀？谢谢，感谢魑魅魍魉，叫叶启田的是吧？男的吧？唱闽南歌曲要柔，柔一点吗？可以的，你柔一点。表演呗，柔一点，柔一点。进山洞了，没信号，先下了。哈亲娘，你们这一个要不就上山，要不就进洞的，咋干啥呀？这冬眠啊？啊，秋春哥，你一上山干啥呀？你瞅瞅你这你。那个谁少那个少年啊和那个旺旺就搁山上上山，你也就进洞。你们仨是属蛇的，一到冬天就溜了。几许许进门满城，西楼两门单横，那趟西客西忙，暮雨醉茫茫。唱的是不是还行？人酒操劳，西客比西还凶的，多劳无西客。分天主家，几分客大家，哎呀家，哎呀。
几时时节不问顽童，几时老卡不问单行，那趟时期时忙忙忙，忙一醉忙忙忙忙忙，忙粉木青雕蛋草狼，前告别时胸坦地过浪，无时期无喜乐，好运太运，走马就去高来呀，三分天注定，七分靠打拼，爱拼啊家哎呀。这么女神，我搁这给我家兄弟表演逗逼，蹦一下出来一个女神。表演啥？我给他们表演逗逼。我看看，表演完了。完，我给他们唱那个爱不雅家一样，他们说我唱的不准，唱的简直了，我给你一句都听不懂。啊，你是这两天一直在玩吃鸡吗？是啊。嗯，怎么样啊，新地图能不能适应啊？我觉得新地图好晕啊。哎呀，太大了，地图太晕了，背坡太多了，我就看不懂。现在金响哥就而且感觉跑毒也特别难，就是翻山越岭的。我想摸摸你的眼睛。把手伸过来。人人不给这个特权，你必须得给你。嗯。我都感觉我好几天没看见你了。哎，我都吃鸡吃疯了都快。你每天能吃几把鸡呀？每天也就两三把鸡吧。那挺厉害的，我玩一晚上，我一般晚上下了直播之后就和他们一起吃鸡，然后也就能吃个一把。咱们能不能打20块钱红包啥的？行啊，来吧，我也拉拉票。我看我微信里面有没有20啊？有。太惨了，最近。我应该也有20，还是有上200的就没有了，几十的我还有。都好久没玩了，上次吃了一会儿。那就50吧。啊！20都是白赚的，还给我要50。咱俩怎么玩呀？咱俩直接开始拉票呀，还是咋的呀？还是20吧。说鸡不说八，文明与我他。我没说八呀，我就说的吃鸡呀，我说的鸭，吃鸡鸭。好长时间吃不到鸡了，就那天吃了一把鸡。他们都开挂带我吃鸡，都吃不上，什么命呀这是。哎，我还好，我碰到挂我就挺郁闷的。现在不是挂都是那种无后座吗？啊，有啊。不是，你能试用新鼠标吗？我反正就是用这个，我用习惯了，我用不了那种什么鼠标红什么的。你可以买一个鼠标红。嗯，我的鼠标还可以亮灯呢。有那种有这个鼠标，你要是想杀人比较多无后座，然后射速比较快，你可以买一个这个。什么牌子的呀？
你直接淘宝搜"吃鸡鼠标红"就行了，就是鼠标红，就这个软件它是设置好了的，这个侧键是跳，这个下边这个是大跳，以前的时候就是有就不是从这个楼能跳到那个楼。这么厉害吗？一号键是归零，中间这个键 N 号键就是二号键，二号键就是那个扫射，扫射无后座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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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就突突的时候能突突一个点，突突一条线，然后最下面这个是单点的，单点射速比较快。欢迎车神，这就传说中的鼠标红。很多人觉得鼠标红是辅助软件，觉得不是挂，在我心里，我觉得鼠标红就是个挂。俺们家有人问吃不到鸡能不能退钱，能退吗？这个鼠标啊，我又不是给鼠标打广告，还用我给你退钱？我也没用，这鼠标260多块钱吧，好像是。我也没用，我不会，我用不了那个鼠标，我就是用喜欢这种了。这种就不在那种什么上下侧键中间那种，就是最我就是这种牧马人的，我感觉挺好用的，这鼠标不贵。谢谢魑魅魍魉。嗯，我觉得那个鼠标红那个软件，这个鼠标可能用习惯了可能会很厉害吧。我看他们有很多用这种的。嗯，我不行，我就老老实实的还是用这个。兄弟们还有10秒，20块钱，兄弟们收摊。哎呀，不用了，停了，我卡了，你没看出来吗？没有。哎呀，先给魑魅魍魉上了吧，家。哎呀，我演到半天，真的是不配，直接无视我呀，直接。先给你发呀，一会儿给你发吧，现在给你发吧，我手机呢。要挣20，开心。鸡西西鸡门乱弹，感谢表妹 VP， 感谢佩姐。哎，我记得我给你那个备注了的呀。嗯，我找你没有关系。没有，找不到。哎呀，看咱俩的聊天记录，我得亲你了。66、20、20。天，对，我就跟你聊天就是给你发红包。好，你什么时候玩游戏你喊我啊。好啊，我跟你玩一玩。你厉害吗？我可厉害了。嗯，我行，以前落地成盒，现在不了，现在落地就是。我现在经常落地成盒，以前还不会，现在就是喜欢去刚，跳学校啊，跳那种地方，然后去刚，落地就成盒。学校多穷啊，学校太穷了，学校还不是旁边那个小阿城富呢，阿城那个仓库还能捡到好多气氧、八倍镜啥的，3级头3级房。我回个信息，你知道我的家在哪吗？你的家在 P 城 ，Y 城。行，外城也行。外城我舔不明白呢，外城房子你就是东一垛西一垛的，我舔不明白，会不会舔的？要有几个特别富的地方，我喜欢跳外城的餐厅。嗯，哪一个城的餐厅我觉得都挺富的 ，P 城的餐厅也行，餐厅仓库也行，那个、不是那个叫啥？S 港嘛，就最下边那个一点点，我都挺想去。现在打警察局也是，警察局也挺有钱的。还有那个后面政府大楼，他们都搁那说，哎，一说游戏，他们就找楼、找车、盖、打。哎，你知不知道新更新的那个车可搞笑了？那个车，现在更新了，
更新的绷带只有车走直线的时候我都能使用绷带。嗯，是啊，现在更新的都不大会玩了，都跳也不用跳了，鼠标红也用不上了，直接用爬的。对，现在很多淘宝店鼠标红都不卖了，为什么？因为没有什么意义了，不需要你的鼠标红来大跳了。谢谢咱们神游，我就回了个信息的功夫你就贴上了呀。没人守塔，一个守塔都没有，最后哪怕你刷出66偷塔那个守守塔意思意思也行了，一个不个呀，啥没有啊。我们不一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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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知道你回信息了，我说我们家兄弟有没有别人呢，也没有啊，也没一个收塔的。我真的觉得我就是，哎，你们有没有这种反应，这种不是反应，这种感觉，就是我总觉得我自己在出现在视频中的时候，我觉得我自己可俊了，可美了，哎娘嘞，就跟个小仙女似的。我一和别人连麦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自己怎么那么丑。就一跟别人一和我连麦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自己就是眼睛也小，脸也大，也黑呀，我的妈呀，怎么那么不上，这么不上眼呢，看着。这么多年的兄弟，我都觉得我这以后我得适应着，然后这戴戴美瞳什么的，戴戴美瞳看着眼珠子大有神，滴溜滴溜滴溜的小眼睛。有谁比我更了解你，这就是个小仙女。有一个歌叫做这个广东什么广东爱情广东什么，最近比较很好比较好听的一首粤语歌。你们都没听吗？哎，真是有好听的歌的，你们得这个鼻子得灵一点，这嗅觉得强一点，这提前推荐我整半天，天天我推荐你们歌叫啥我忘了，好听叫啥我都忘了，你还好听。张开手需要脱，就是广东爱情是吗？我大的勇气，张张应该就是这个，广东爱情故事吧，广东爱情故事，应该是广东爱情故事，就这个，好像是，挺好听的。有点进了空室的是属于老歌了，我有。安静的离去，学孤单一起。不是粤语啊。拥挤的回忆，哦，我昨天听歌听岔别了，听粤语歌听多了。我把这首歌收藏一下，一会儿用改天的时候我用这首歌给你们录个电台，你们不是都很喜欢听可可的电台吗？我到时候用这个歌给你们录。中间是粤语啊，对，那就是没毛病的。我就说我昨天听了都睡着了，记得就是粤语啊，迷迷糊糊的。呦，来，又欢迎龙哥。听离歌，不、哦，公爵大队，你对面奏响离歌，告诉你个秘，继续听啊，我好听的东西呢，要留在最后慢慢分享。我等学会了多少的时候，跟你点点，跟着能唱上一句两句的。哦，电台咋听啊？电台就在频道里边，一般我晚上的时候下了直播就给你们放电台了。我的电台呢比较暖心，比较暖的那种，听人电台睡觉挺得劲儿的。是无敌的，生命与信念都有多格调。天上不是重复，不是好多重复，因为它是一个一个列表循环的。天下。你这一遍听完了，他就循环到第一首歌，然后又继续开始了。一阵无尊，
如果世上还有什么不，我感觉我的电台录了太多，录了太多关于爱情的东西，有些东西可能听了就是，有中枪的会比较扎心一点。对，就在直播间里听了。再次欢迎所有的好朋友，这些走进客人直播间，好长没见，好长时间没见到春龙哥了。六十一首还少啊？六十一首对于他们来说，六百多首都不够啊！小乔，恋爱的战斗都要勇往直前。我是今天世界的梦魇。恋爱和战斗都要勇往直前。不客观的说，我是个好人。燃烧的剑，燃烧的心，俺老孙敢也。我以后我要和哪吒一样，每次就是在那个播游戏的时候，我就看上变颜器进去忽悠人。奉我为主，无言，男人的浪漫。成功引起了我的注意。大小姐驾到！大小姐驾到！通通闪开！这还演员，我都没抖也没晃啊，你演员啥呀？这是多么通彻的领悟啊！哎呀，我跟着想，这个游戏真是更新的太快了。想想我们以前。最早你们玩的第一个游戏是啥呀？啥游戏啊？我最早的时候，我玩的第一个游戏是劲舞团。当我玩劲舞团的时候，已经是就是别人不玩了之后，我才玩的劲舞团。我不会玩劲舞团，劲舞团玩了也就一个星期吧。你们最早玩的是半条命、CS、魂斗罗，魂斗罗也算啊，超级玛丽也算，这玩意儿也算啊，拳皇也算啊，能不能来点正经的，电脑上能玩的那种的？泡泡糖、流行火箭剑、英雄联盟，我第一个游戏玩的正经玩的应该是穿越火线。我，咱们是一个年代的呀，兄弟。热血传奇。记忆说那个时候啥也没有，就玩魂斗罗。不是你记忆中的金哥，但是你成。CS 传奇、泡泡糖、劲舞团、英雄联盟、王者荣耀、贪吃蛇、斗地主，亲娘，你真是。贪吃蛇你都算上了，呀不玩也对对碰，俄罗斯方块。实现了吗？打打勾机、麻将。天下人。植物大战僵尸，愤怒的小鸟，愤怒的小鸡，这就是正经的，就是网游那种的正经的。你们玩的接触的第一个游戏是啥呀？我觉得像这个很多70年代的80年代的出的这些应该是就是半条命啦，对吧？第一个游戏应该就半条命，竞技类的局域网那种，是吧？ CS。完了，后来的时候就开始干上传奇了吧？应该我也不知道。苏醒了，红警、像我们这个是这个后来的时候，我这以前的时候冷乖冷乖的，天天两耳不闻窗外事，一心只为好好学习。也没学出个一二三来。学着学着就跟我们班的。学校的大姐大就混到一起了，然后就开始玩游戏啊，瑶瑶偷信了，你能不能不要跟静响哥一样的呀，我的亲。姐可是传说。哎，魔兽争霸、DOTA 这俩我没有玩，我感觉就是我人生中一大损失，我就没有就是没有赶上这个时候。我要是玩个 DOTA， 我跟你讲，我就是刀塔女神，什么玩意儿 CF 女神呀，边上上一上。就是因为没有玩过刀塔，所以说这个蓝脸的红耳盾。
不，就是因为我没有玩上刀塔，我就觉得就是那个时候跟我叔叔跟我哥哥他们一起，就是我小叔跟我年龄比我年龄稍大点，就跟他们没有共同语言，小的时候老喜欢跟着他们屁股后边屁颠屁颠的跟着他们一起玩，他们就说这个东西我都听不懂。哎，大橙子，最早的时候玩创业火线，创业火线玩了英雄联盟，现在玩王者荣耀，现在又玩绝地求生，游戏简直了，就是更新太快跟不上。哎，我这电脑老是出现这个腾讯页游微端升级组件已停止工作，这个怎么整啊？怎么给它关了呀？老出来，出来我关了，它又一会儿又出来。他们说扫雷是有口诀的，扫雷就跟咱们平时玩数三十是一样的，有口诀的，能算出来哪边地方有雷。我到现在我不会，咱数三十我能行，数三十的话我可以百度一下，百度那个上面有那个啥，有那个口诀，我可以看着口诀。那个要脑子好啊，就是扫雷吗？扫雷需要脑子好吗？不是有口诀吗？咱们扫一个玩一会儿啊。玩中级的还是初级的呀？我稍微大一点，怎么算啊？这个你们得教教我。出来了，最大点，这样式的吧？怎么？你先玩个初级的，这个是高，这个是中级的，我点一下。然后呢？怎么算啊？怎么算才能算得出哪个地方就是哪个地方是没有雷的呀？怎么算？等等，我随便点啊，看数字怎么看？我不懂，怎么弄？这个需要开麦讲。操你妈耶！就是说他旁边有一个雷，你先玩个初级的，你也就是说中级的你也玩不明白。啪啪一个配啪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俺不玩了，俺不会。你会啊？你会吗？这个是有口诀的，这个但是，但我觉得这个东西我没大看明白。就数三十的话，我能看明白数三十的。这个不用口诀，不用口诀，这个不是有技巧的吗？要算数的吗？不算数，你怎么能算的地方算能算明白哪个地方有雷啊？听说过，没见过，两万五千
游戏规则，你需要根据数字来判断一，就是说它周围肯定有一个雷，但是不能确定东南西北、东南西北、西南西北方向，八个方向任意一个地方会有雷，都说了三一六八别点，周围八个格，三一六八不要点，就是啥意思呀？三一六八别点是啥意思？再玩一次，再玩一次。三一六八是啥意思？等会啊，扫雷，扫雷。这个是，谢谢，感谢丁丁胖子，谢谢胖子，谢谢我们俩胖子。三一六八别点，就是三一六八，我点这个呗。三一六八四条边不能点，四个角可以根据情况来点。三一六八四条边，四条边一二三，这个不能点是吧？这个意思吗？从一开始数，一二三，这个不能点是吧？六，你咋算？怎么算啊？我不信这个呀！你看我说点的，你看，你看你那不是三个一在一块吗？你三个一旁就是上面这个，这个旁边这个一，旁边这边就是三个在一块的，对。这不三个吗？二旁边就是第一行的那个一，第一行的那个一不是三个吗？对。就这没在一块，中间还有一个空格呢。你再往前来一点，就是这三个一对角，对，这个你右键，哎，是右键吗？对，右键你标注一下，就这个一，对，上面这个一你标注一下，右键你不要点，你不要左键，旁边这个没点开的这个你右键一下，就旁边这个没点开，就这个右键，对，右键点，对，这个是雷，知道吧？这个是肯定是个雷。你不信你可以点一下。我不点，我不点，我不点，我不点。三一六八吗？一是啥意思呀？三，这就是三的意思呗。一呢？就是我跟你说，这个就是、三个一的对角，三个一的对角的那一个空子，肯定是个雷，知道吧？三一六八一呢？一啥意思呀？就这个吧。那个一，你俩太说不明白，你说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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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这个太多了，我只会玩出去的。还是问直播间的兄弟们吧，他们懂。那个数字表示八个方位有雷，这不一、二、三吗？这不都是数字吗？然后我跟你说，这三个二不是竖排的三个二吗？这竖排的这三个二，你看、啊，然后第一个可以点，你点，滚！不过我跟你说的这两个都是雷啊，你看。真会啊！哇，你这是教我吗？这不三个一吗？哎，你点，你点，哎，这个绝对能点，包一点炸死了。数字是几，表示八个方位有雷。我真的不懂这个东西，我真不懂，真。不会这个扫雷，小后玩扫雷完了，输掉定了。九宫格是什么意思？九宫格不是吃火锅吗？一二三四五六七，
九宫格的玩法是什么意思？我没玩过九宫格啊，九宫格是啥意思呀？俺不懂啊。九个格子，你啊，九个格子，可可服装很到位啊。横三竖三，横三竖三就是会有雷是吧？横，不懂，不学了。算了，这游戏不适合我。谁要和我玩扫雷，我直接就是。拒绝他，玩扫雷还不如玩石头剪刀布嘛，多简单呀，简单直接比较暴力一点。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太难了那个。今天欢迎所有的好朋友在下午的3:20走进客人直播间。今天是周六，希望咱们所有的好朋友周末能够玩得开心，大家这。